吃点，照顾好自己身体。毕竟那个咱也准备要孩子呢嘛。全全，我可能暂时没有要孩子的打算。你可也知道嘛，我这律所刚刚成立，太多事情要忙了。你说，咱俩结婚那会儿就没回老家，我妈我爸到现在在亲戚朋友面前还觉得没面子。妈退休了，想让咱早点要孩子，她也有体力能够一心一意的照顾咱孩子，这样她也不至于那么空了。你就有个寄托啊，这不挺好的吗？全全，我最近真的没办法考虑生孩子的事情。你说我这要是一生孩子，起码3年什么都干不了，生活和家庭的重心就全部都得移到孩子身上，我现在付不起那么大的代价。就算你现在什么都不干，我们也是没有问题的呀。而且妈说了，您事业心太强了，会很辛苦的。而且我现在工作也稳定了，咱也还能靠家里，这不挺好的吗？那我也不能永远都靠家里，靠你，靠你爸，靠你妈呀。为什么不能啊？我们是一家人，你是我老婆，你是我家的儿媳妇儿。全全，在这个问题上，我跟你的价值观是不一致的。我是你们家的儿媳妇，但我也是一个独立的人。我这辈子都不可能靠别人的，我只能靠我自己。我也不可能让你养着，让你家里人养着。孩子的问题，过几年再讨论吧。我累了，我先回屋洗澡了。你吃完了，你就把这盘子和碗放在池子里，我歇一会儿就过来刷。啊。对了，我也把那个陈硕拿来那个筑城案管理人工作记录大致看了一遍。但前面不是梅先生和她丈夫办的吗？后来他们俩出事儿了，以陶正律师为首，大部分的合伙人都参与了，没什么问题。就唯一觉得有点奇怪，这方力宏怎么没参与进来啊？我也注意到这点。梅先生夫妇一出事儿，量程所上上下下肯定乱成一锅粥了。他是梅先生的弟子，又是所里剩下的唯一创始合伙人，他忙着处理梅先生的案子，他没参与，我觉得倒说得通。我就是奇怪，老韩居然没参与。不奇怪啊，不奇怪。开讲。老韩呀，这在量程所里没几个人待见他，人不加他玩实属正常。还有一点，我也觉得很奇怪，这许卓也在这个团队里，筑城的管理人费用有1000万以上，那按理来说。梅先生夫妇是量程所的创始合伙人，这么肥的活儿，他应该用自己的人，怎么能肥水流了外人田呢？梅先生之前总是说他特别认可徐老师，提前后进嘛。但是我认为啊，如果真要是有人因为筑城案这背后的巨大利益要陷害梅先生夫妇的话，那这个人应该还是量程所里面。那你说是谁能下得了这样的毒手啊？我没思路。要不，咱们去问梅先生。行，那梅先生，照您的意思是说，您当年办筑城案的时候，同时又接手了这个魏城强奸案，后来您是在强奸案上出的事儿，筑城案也就转交给了陶正律师手里，对吗？准确的说，是在我们出事后，量程所呢受法院指派处理筑城案，陶正主办，但方力宏作为所里的负责人，实际上呢，他也有参与。你是怎么知道筑城案的？怎么又关心这事啊？我之前可没说我不调查啊，我是说我要换另外一种方式。好吧，我说不过你。今天你给我打电话以后呢，我也在努力回忆，但怎么回忆，也觉得筑城案没有什么可疑的地方。
梅先生，您能把当时的情况跟我们说一说？筑成是一家专门生产管材的大型铸造民企。由于经营不善，濒临破产，我和老于受法院指派，成为筑成的破产管理人。我们顺利地提出了破产重整计划草案，也受到了法院的认可。但难的是，我们的方案必须要得到债权人大会的通过。我记得这个案子一共开过3次债权人会议。第3次召开之前，我和老于由于强奸案受到指控，被迫退出。后来是梁成所接手，采用的还是我们的方案，顺利实现了破产重整。这就是全部经过。谁受益，谁就是最大嫌疑人。那在这个案子里，最大的受益人是梁成所，所以梁成所呢，确实是有陷害你们的动机。我想过，但我又觉得自己想多了。筑成案是梁成所那一年接的最大的一个案子，容不得半点闪失。我们中途因为强奸案出了事，梁成所只能接手。实际上所里并没有亏待我们，因方力宏坚持前面的工作都是我们做的。最后的管理人费用，我们实际上得到了将近30%。没准他们这么做，只是为了安慰自己的良心呢。梅先生，有没有一种可能，梁成所或者梁成所的某个人是为了从您手里夺走筑成这个案子，才对您下的黑手啊？一般的律师，就算把我们扳倒，那他也挣不去。除非是合伙人，但是梁成所的合伙人都是我和老于的学生，学生陷害老师，而且是往死里整。你们觉得呢？那我还有一个疑问，许卓当时也加入了管理人团队是吧？是。许卓当时可不是梁成所的律师啊，梁成所的律师有100多位，您为什么不用自己律所的律师，而是请了许卓呢？他2次被拘留，这你们知道吧？知道。而且好像他当时初创的时候非常的不容易，那比我和秋华的现状惨多了。在处理这个案子的时候，他正好第2次出看守所，然后他成立了自己的卓越所。因为他有涉嫌犯罪的污点，所以很难接到案子。我们欣赏他，想拉他一把，让他加入了管理人团队。在处理这个案子的时候，许卓是出了很大的力的。那也就是说，筑成案成就了卓越所，许卓的第1桶金就是从这里来的，是吧？可以这么说。但在这个案子当中，他没有占到多大便宜。我们后来出事，梁成所其他的人跟他没有深交，最后分配没有多分。方力宏、陶正、范一清、张一智。哎，你说老韩当年怎么没参与这筑成案？他要是参与了，我第一个怀疑就是他。我得不到，你也别想得到符合老韩的人设哈。哎，没准真就是他干的，不符合。我费那么大劲毁了你，那夺来的利益我不分一杯羹，那怎么行呢？这才是老汉。哎，对对对，还是你跟他工作时间长，你了解他更深哈。哎，不过你刚才为什么在梅先生那儿可劲儿的提徐老师啊？什么意思啊？没什么意思啊，我就是确认一下事实。好吧。关于筑成案的事情，先别告诉许卓吧。为什么不告诉他呀？他是当年的知情人呐。咱们刚刚加入他的团队，我知道他欣赏你，但毕竟信任还没有达成。万一他要是对当年的事情知道些什么呢？谁知道他当时是站在哪一边的呀？肯定得站在梅先生那边啊！人家梅先生夫妇当年自己人都不用，选了他这么一外人，
那他是最大的受益者呀，他必须得站在梅老师那边啊。也不一定吧。过去这么多年了，这许卓跟梅先生也并没有发展出更亲密的关系，而且这次梅先生想要查出当年的真相，也并没有找他，这其中肯定是有什么原因，咱们是不知道的。在没有看清楚形势之前，咱们就把事情说出来，那许卓会不会觉得我们是在调查他呀？徐老师不至于吧？我觉得还是谨慎一些好。好吧，小不忍则乱大谋，咱们这案子上了手再说。一会儿前面你就给我放下吧。干嘛去？全全鼻炎又犯了，我催他去医院好几次，他也不去。我去药店给他开点药。他自己没手机啊？他得让你去买，自己上网买不就得了吗？那我买的跟他买的能一样吗？哟，这酸哟！行，我赶紧给你找地儿停吧。别说了，别说了。谢了，拜拜啊，拜拜。你慢点开。好。哎，罗正义，陈无良，在，有事儿啊？哎，老地方，见个面呗。约我是吧？那你要承认咱俩是约会的话，我就去。少废话啊，见不见？见，20分钟以后到啊。得嘞，挂了啊。后面有出去一趟啊。找罗律师约会去，要你管。师傅，其实我觉得您跟罗律师挺般配的。啊？他说他是著名淑女，我是著名流氓，这配吗？那才配呢。也是啊，黑白好坏，淑女流氓，这样这个世界才互衡。别总盯着我啊！你学人宇博，你看人家找自己喜欢的。行。哎，穿着都变了，穿挺好看的。当老板了吗？这著名淑女整天约著名的流氓，这是什么意思？看上我了？少贫啊！哎，我问你，你特意提醒我们祝成案的事儿，这事儿你怎么掺和进来的？听说你不是在查梅先生的案子吗？那如果是有人陷害了梅大良的话，这人肯定还在量程所，而且事情的起因肯定跟强奸案没有任何关系。据我分析，就是祝成案。那陈叔，我也善意的提醒你啊，我们3个可是因为这个丢了工作的，你就不怕自己被牵连进去？你们3个都能创业，我能没饭吃吗？那我们3个能跟你一样吗？就你挣那些钱，你不知道自己怎么挣的，成天游走在法律的边缘来回试探。这祝成案这事儿可复杂，你就不怕被人揪了小辫子啊？被人像当年搞梅先生那样把你给整死？放心吧，我真做事这么仔细。为了查这案子呢，我把这强奸案前后2年所有合伙人办的案子全都看了一遍，他们应该不知道我在查什么案。前后2年的你都看一遍？你做这么缜密，你是图什么呀？图你？我真图的是你啊！别跟我说那些啊，没正经。我跟你说啊，我今天特意来就是想跟你说，你别管这事儿了，你管好自己。行，别磨叽了，知道。听说你正式去卓越所上班了吧？我们已经正式加入许卓团队了，跟他一起代理万和最大的债权人鼎新。哎，我们一出手，就把你们量程所想当破产管理人的美梦给搅了。我们指的是谁啊？我们所跟徐老师团队啊。不是，这许卓有什么好的呢？这么爱出风头一个人，整天没事就上电视，要不就拍视频往网上传，生怕别人不认识他。我们所刚刚成立，跟徐老师这样的团队能学到很多东西。再者说了，通过这案子，我们还能挣到不少钱呢。人家上电视、上视频，碍你事儿了。您怎么不说人家10几年如一日的扶持弱势群体，就这一点，就不知道比很多人强多少？很多人指的是我呗。我可没这么说。不是罗英子，你了解许卓吗？
你刚刚提到游走于法律的边缘，那我现在告诉你，打擦边球这事儿，许卓他就是个专家。当年，许卓雇佣残障人士虚开发票避税来着，这事儿你不知道吧？他注册了好几个公司，登记的这些法人还有财务全都是残障人士，然后他给这些残障人士开的薪酬，跟交的社保完全匹配不上，后来被这些残障人士起诉讨薪来着。你跟我说你跟他能学东西，你学到什么？究竟是谁走在法律的边缘？法治建设的完善是需要一个很长的过程的，而且当年法律上解释有很多模糊不清的地方。再者说了，当年卓越所成立，你知道一个律所初创有多难吗？你懂吗？我不懂，你懂就行了啊。你跟他认识几天呢？你懂得什么？你也讲给我听听。我当然懂了，我们律所就刚刚成立，遇到很多的难事儿，能遇到许卓老师就已经很不错了，不然我们现在可能还在吃糠呢。哎呀，行，罗英子，我发现了，自从你跟这许卓老师接触之后呢，你所有的东西，包括你的语言啊，包括你的这，哎呀，反正一切吧，总之就是跟以前我认识罗英子不一样。今天是你找我来的，既然你跟我之间的事儿已经全都谈清楚了，那我就告诉你，现在我要撤了。哎呀，什么呀？没事吧？好好跟你说话呢，阴阳怪气。这位老板啊，合作愉快。合作愉快。那剩下的30%就等你这边货款到了，一次支付了。我给你。如果违约的话，咱们违约条款上写的很清楚。哎，你看啊，就是挺好个氛围啊，就让你一句话给整贼冰冷。没问题。行了，谈妥了，各坐动，喝酒去。文文哥，你们是外地来的，到这块是我的地盘，我安排，好不好？啊，我安排。抢了，走，小去吧，去吧。哎呀，这幸亏你把我叫上去，天天辅导孩子学习呀，太累。哎，你吃啊，一会儿都老了。哎，老薛啊，我真比那许卓差呀，他就做了点公益，把那罗英子给迷的是五体投地，邪了门了。差太多了。人家温柔体贴，懂女人，要不能结3次婚，谁看见不上头？谁上头啊？有什么好上头的呀？一男的离了3次婚，从大概率上来说，你告诉我他是个什么好东西？你3次不算多，我一哥们儿离5次呢。要比这个吗？那罗英子不也离过？你有完没完啊？我请你吃饭找你挤兑我呢。你请我吃饭，你就点这么3俩破菜，你说我还不能挤兑你？你可以点菜呀，说点我爱听。不点了。罗英子跟你说了，说她喜欢许卓，没说，那不得了吗？那他也没说喜欢我呀，他就说把我当哥们儿。那一男的，谁有病啊？上赶着就为了跟这女的做哥们儿。哎呦，我说大哥呀，你怎么这么轴啊？从哥们儿到恋人，再修成正果，这是个漫长的过程。我跟你嫂子当初就这样，你得让人家姑娘们啊彻底放下对我们的戒备，咱才能得手。我就是觉得这罗英子啊，她反正跟许卓在一块合作，夸的我心里就不痛快，就不舒服。她欣赏谁不行，偏欣赏这么一假模假式的男的。别着急，肯定有人能帮你教训这罗英子。谁啊？假模假式那个，没看出来啊？就这许卓，这什么呀？每天人五人六的，装老师。他干的那些事儿，是判刑够不上，但都违法了。他是个律师，你一个律师，你成天踩着线挣钱，完了呢，你还跟人展示伤口。我告诉你，现在这个社会，谁被捧上神坛，谁摔得最惨。你看着吧，说早晚得出事儿，是不是？但是啊，这也不是什么坏事啊。这罗英子啊，太理想化了，还真得有许卓这么个人，帮你给他上上课。得给他上上课。活该。你大爷就是你大爷，我哥就我哥啊！你说话我信。来，你说着说啊，不能骂人。喂，什么？啊，好的，我去拿。走了，哎，走了啊，
我告诉你啊，我代理那名山案马上就发开庭通知了。弟弟，我今天从这儿走，这是个穷光蛋。我再进来的时候，我就是一暴发户，一个案子，直接财务自由。真的。哎，陈叔，我刚说那句话呀，你也慎重考虑一下啊。爬得高，摔得重，悠着点。知道了。哎，找代驾啊，喝酒了。行，自己买单。你看这夏律师多厉害啊！这小样多拿人啊！这么多年啊，没见过一个女的像她一样有虎是不是？女中豪杰，这豪杰，就是猛。我敬你一杯。那我必须得喝个白的。哎呦，哎呀妈！不是啊，虎吧这是这，哎，过来，女中豪杰。哥哥们，你们帮我做证明啊！啊。刘老板呢，已经向郝总支付了420万，那这个代理费应该是84万，还有差旅费呢。我这一路过来可不容易啊，一共是1300。行了，着什么急啊？回去慢慢算。好，没喝多吧？没喝多吧？厉害吧？哎呀，我妹妹这律所这3个精英，这都厉害，长得也好看，人也厉害。你这以后啊，够你喝一壶的。这个郝总。给夏律师给的太少了。夏律师，你这么的，你上我这儿来，价钱你定。这现场挖人啊！哎呦，刘老板，您说这话我就必须得敬您一个了啊！我刚啊，我刚。哎呦，好久不见。气氛到位，气氛大了，都定。刘老板，您真是慧眼识珠。是。但是我确实也是个人才。必须的。等我忙完郝总这些业务，我把该挣的钱给他挣了，我就去代理您。我们代表公司等你。一言为定。这又挖一桩生意。大哥啊，咱俩喝一个。来，因为啥呢？就是说，我没想到哈，今天就那个，哎，郝总，你等我喝完这杯，我就敬你，我钱给了你，上哪去？来，大哥，咱俩这边喝。来，好了。罗姐，你放心吧，我明天就回京北了，债都要回来了，现在和大伙喝酒呢。你悠着点喝啊，该退水退水。我跟你说过的，在外面留着点心，啊，跟那群男的别硬扛。我知道，罗姐，我问你，这回要债，你服了吗？服，特别服。何止我呀，秋姐都服了。真服了。你俩可别骗我啊！别把我当小孩。不是我骗你干嘛？这可是要债啊！我们已经佩服的五体投地了，就等着你回来呢，给你庆功，保证有惊喜啊！我等着你俩惊喜。好了，不跟你说了，罗姐，我进去了啊，拜拜。夏律师这么厉害，怎么还哭啊？郝总，你刚刚在里边答应我要给我报销差旅费的，我给你数一数吧啊。这最大头的呢是租车费，然后是食宿费和火车票。我在路边吃拉面的时候，我让人也给我开票了。哎，我都拍下来了，我给你看看啊。不是，这不至于吧？怎么不至于了？啊，我可跟你说清楚啊，这些钱里是不包括周老板带人来保护我的开销的。这个人情呢，就得律所去还了。郝总啊，
你这笔钱什么时候打给我呀？哎呀，你这小姑娘可真厉害呀，盯是盯老数。那可不。夏律师，我听张兰姐说，你之前也在国外。那哪年回来的？啊，回来3年了。听说你爸出事了。啊，是。我其实挺佩服你的，真的。你一个这么年轻的女孩，你漂漂亮亮的，看起来弱不禁风。你竟然敢钻到别人车轮子底下，而且3两下就把那帮糙老爷们给收拾了。这不都是为了郝总你吗？你个酬劳，一共是843250元。84万是报酬，3250差旅，里面的大头是租车的费用，对吧？记性不错呀，郝总。我这么辛苦帮你要账，你可不能亏待我。那当然了，我见过的律师里面，我觉得你是最厉害的，我最服你，真的。而且，我理解你，我觉得咱俩差不多。我之前在国外的时候，也是每天就混日子。我爸没的时候，就觉得我好像被人从天上一脚踹到泥地里了。现在还得回来，不得不接手打这些烂摊子。咱俩可差多了。你说的烂摊子，那可是价值几个亿的家业。你把这债要回来，那就是生意，那就是活路，是口饭，是好多好多口饭，够好多好多人吃呢。那你呢？你接手的叫什么？我这才叫烂摊子。不过我认了，我爸出事儿了，我妈也指望不上。不过还好，我还行。这车轮我能钻第1次，我就能钻第2次，靠自己的本事赚钱吃饭，我心里高兴。谢谢。你们公司在这儿啊？啊，几楼啊？顶楼。这跑过去。啊，谢谢。啊，那我帮你把行李送上去。没事，你给我吧，送到这儿就行了。我走了啊。哎，夏律师，谢谢你啊，这几天辛苦了。没事儿，你记得把钱打给我就行。
罗姐，我刚回所里呢，你们都不在啊？都去忙啦？你这都回来了？啊，我是来周老板这儿来了，我有点事儿。这样吧，你先回家吧，那个冰箱里我给你留了吃的。哦，那秋姐呢？咱们今天晚上还一起吃晚饭吗？罗姐，你昨天可是说好要给我办庆功宴的，要不我先订餐厅。秋华去见代理人去了。这样过2天忙完了，我们就给你庆功，好吧？那行。哎，那罗姐，我再给你汇报一遍我的工作吧。我们所打下郝磊这个案子，能赚80多万呢，84万。我就知道你能行。这钱到账了吗？钱没到账可不敢多说啊。钱还没到账呢，但是合同上是那么签的。那我过2天再去催催吧。好，那你赶紧催催账。我先不跟你聊了，周老板马上来了，挂了啊。啊，好好好，你快去忙吧。妹呀！哎呦，周老板，又有啥事儿啊？哎呀，我今儿来呀，可不是来麻烦您的，我是来谢谢您的。哎呀，你下回要再这样，哥生气了啊！这么大的情我不还不行，我不还以后再见着您我没法张口说话了。我今儿来啊，想来帮您一个忙啊！坐下来说。坐。周老板，您这做的生意能安全的经营到现在，也说明您很清楚哪儿是红线不能踩，是吧？可是这法治呢，也是在不断的进步和完善的。您今天的安全，昨天的安全，不代表您未来就不会受到法律的规范，是不是？我知道，您呢有很多事儿，不愿意让别人知道，我也不想知道。毕竟啊，这曾经我也是想在一定程度上和您划清界限的。但此时您可是对我有2次大恩的人，我要是再跟您划清界限，那就是我的不对了。那话说到这份上，你说什么？哥听。这就是我今天来的目的。我现在手头上啊代理着一个经济连锁店的案子，那这个连锁店呢，它在京北和几大城市啊，差不多有40、50家的店，资产非常不错，但是就是因为发展的太快了，资金链就断了。那为了还债呢，就不得不低价出手。周老板，您有想过转行吗？如果您想转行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特别好的机会。那这个连锁店呢，它在京北和几大城市啊，差不多有40、50家的店，资产非常不错，但是就是因为发展的太快了，资金链就断了。那为了还债呢，就不得不低价出手。周老板，您有想过转行吗？如果您想转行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特别好的机会。但是有一个条件啊，如果您真想做这个，您必须跟您原来的那些生意做彻底的切割才行。哥，这情况是这样。其实我呀，早就想做正经生意。一来呢，以前那些朋友啊，里里拉拉这些关系啊，不好说断就断啊。二来呢，你想现在这个来钱的道都断了，将来干点什么，我也没想好。如果你那机会好，不是，但是您给听清楚我最后那一条是什么？我说是，如果您要是真想做这个，您就必须跟您原来的那些生意，包括您在社会上认识那些人，都给做彻底的切割才行。去，哥去。哎呀，你不知道啊，
前一阵子就给我媳妇儿给我生个大胖儿子。哟，我得积德呀，我先。那我先恭喜您了。这样，我让您啊和那个卖家先认识一下，您自己先去他那儿考察考察。如果觉得合适呢，你们就直接自己谈就行。考察什么呀？我听你的，你说行就行。不行，周老板，这可是一笔很大的投资，这就是您未来全部身家了。您必须自己仔细的去考察。那现在啊，还有几个买家，不过呢，我可以先跟这个卖家说说，让他再等您几天。那挣钱呢，肯定就没您原来那么快了。不过只要您妥善的经营，准保以后就没事儿。啊，您要是愿意，我现在就去跟他说去啊。愿意。哎，妹妹，这个，你听哥说一句，我这辈子啊，做过太多错事儿了。如果说做过唯一一件好事，那就是帮了你了。这个事情，哥怎么说呢？哥谢你。哎呦，有，哎，这不是生分了吗？这不是？这以后咱们见面打交道的机会还多的是呢。没准我还得求您呢。哎，说，我就先走了啊。这怎么又走了？吃个饭啊！我也跟人说去啊，你这手好好养着，我给你带的那个吃着啊，那个里边的。好，下回可别拿东西。别送了，别送了。那我等一下啊。得了，得了。啊。哟，真香哎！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夏叔。来，煎蛋、麦片、酸奶、面包。行，虽然不是我最爱的豆浆、油条、茶叶蛋，但是呢，酸奶、面包、煎蛋，可以，也是有心啊，夏叔。我这待遇还升级了。罗姐啊，我今天就搬出去了。什么？我这几单赚的钱也足够我独立生活了。谢谢你让我在这儿白住了几个月，以后就不能陪你了。不是你搬到哪儿去啊？这也太突然了吧！你怎么都不提前跟我说呢？不用说，我就搬到这栋楼，在你下面2层，以后咱们还是邻居。我要是害怕了，来敲你门啊。行了，夏叔，这真是长大了哈，成熟了，做事情知道不动声色，暗中计划了。罗姐，你之前说的对，没到账的钱就不能算是钱。我今天就去找郝磊要钱，这也算是我独立挣的第一笔。哪儿啊？那宋阿姨那笔也是你挣的？不是，这才是真正的第一笔。你说什么？我说，这钱也不能算是你一个人要回来的，毕竟我也去了。你呢，就算是给我做了个通风报信，所以我给你20万，外加差旅费。郝磊，你要不要脸啊？有理讲理呀，说话这么难听干嘛？哪来这么大脾气啊？哎，要不你也补点水，败败火。更难听的还没说呢，怪不得别人都要算计你，你就配得上这个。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呀？你还是律师呢。哎，要不你有本事跟我打官司？郝磊，84万外加差旅费，你给不给？不给，但是我们可以换一种方式合作。我问你给不给？不给，我让你接着帮我讨债，之后每一笔提成30%。滚！姐不伺候了。郝磊，你等着接传票吧。他明确知道夏叔已经追到债权人，还要自己跑过去追债，最后硬说是自己把钱给要回来了。这不分明就想侵占人夏叔的劳动成果吗？这郝总早就让他算计好。夏叔种树，他摘桃呗，他就是要造成这债务是他自己追回来的事实。你看这补充协议上也是郝磊的亲笔签名，真要闹到法庭上，法官也会认定是郝磊追债事实的。现在这事就有点麻烦，要说打官司吧，也不至于说只能拿到20万这么少，但是要想把全数都拿回来，也不太现实。那它就不是钱的事儿，咱就不能被人摁着头这么起，对吧？哎，夏叔，咱就跟他打官司啊！算了，不打了。为什么呀？当律师的得计算成本，跟他打官司费时费力，得不偿失。我回去找他，接受他那20万，也接受他给我的其他几个案子。放心吧，我在这儿损失的，我让他其他地方加倍给我还回来。
有点甄嬛回宫的意思啊。行，那夏叔，你就放心大胆去，我跟秋华做你最坚强后盾，相信你没问题的，加油！等我好消息啊！我一定要弄这个。大律师，您找郝总是吗？你们郝总在吗？郝总那儿有人，要不您稍等一会儿。小徐，你去忙了。你是夏律师吧？我是，请问您是？你好，我是公司副总，我姓梁，小磊平时都叫我梁叔。啊，梁总，久闻大名。嗨，哪里。你要是方便的话，我想跟你说点事儿。啊，好。请。哎呀，小磊在我面前啊，经常夸你，说你特别能干，没想到你那么年轻。梁总，过奖了。我知道你是为报酬的事来的吧？我劝过小磊了，报酬的事咱们可以再商量啊。梁总，我不是为了报酬来的。哦。小郝总说他还有几个案子要委托给我，我同意了他的方案才过来的。那你答应他的委托了？是。那个小磊那边正在谈事儿，等他谈完了，咱们就去见他。小郝总是在跟2位大郝总谈事儿是吗？是。小磊家的事儿，想必你也应该知道。家族企业最后都会走这一步，就像我们这种小股东夹在中间最难受，站哪边都不是。梁总，您别怪我多嘴。其实这种情况下，你应该站在小郝总那边。从情理上来说呢，我是应该站在他这一边，但是这公司1万多职工更重要啊！你说这企业是我跟小磊他父亲一手创办起来的，我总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败在他手里吧？梁总，小郝总呢摆了我一道，其实我巴不得看见他墙倒众人推，我再上去补2脚。但是您知道吗？我一路看下来，我觉得小郝总是有能力的，有手腕，有表演天分，该装就装，该无赖就无赖。您想想，我在关北那么难的账我都要回来了，最后硬是被他给坑了。那你还答应他的委托？大家都是成年人了，他欺负我，我在别处找补回来就是了。我在他这儿有空间可以施展，我为什么不做呢？哎呀，难得你还帮他说话，这回呢，就看他能不能顶住他叔叔了。我跟你叔还有你爸呀，创下的这个家业，不能让你一个人给毁了。股份你留着，你乖乖的回国外去念书，每年该分你的红绝少不了你的，足够你在国外吃香的喝辣的了。梁总，我听说公司还有其他的一些小股东，你们是愿意辅佐一个新少主呢，还是愿意让2个老皇叔当权？梁总，我上去看看小郝总。我和你大伯今天可以拍着胸脯给你保证，你的股份我们1分都不动，我们俩就当是给你打工了，供你在国外吃喝玩乐。郝总，夏律师找您。夏律师，你来的刚刚好哦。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大伯，这是我小叔，你都见过。他们呢也是我们公司的2个副总，1人占比股份20%。现在就是他们要让我交权。你帮我跟他们聊聊。小磊，我们可没有逼你啊。再说公司有法务，为什么还要请个律师来呢？2位郝总，交权也不是不可以，但是咱们公司有公司章程啊，再不济还有公司法呢。像董事长任免、经营权交接这种大事，是得股东会决议的。郝总，你就按照法定程序召开股东会就行啊。对，大伯、小叔，我交权肯定没问题，但是股东会得开啊，少数服从多数，只要符合公司章程比例的人数通过，我立马把这董事长的位置，还有公司的经营权、管理权交给你。
大哥，小磊，你真是有出息啊，居然听一个女人的话。多亏你了，夏律师，谢谢啊。你不要以为我是来帮你的，你坑了我，我是来找你算账的。现在呢，你有2个选择，要么你把84万外加差旅费如数还给我，要么我就去起诉你，咱们法庭见。你学我叔，吓唬我是吧？哎，内蒙古我也去了，补充协议是我签的，还有我看着他给我打的款。你就算闹到法庭上，法官也不一定一直站你那边吧？好啊，那就看你愿不愿意这个时间上法庭了。另外，我顺便再跟你说一句，这个官司打完之后，我就不是你的律师了。我看另外2位郝总，不知道需不需要律师呢？哎，这不行，不行就把钱还给我。夏律师，我现在情况你也看到了，我也没那么多债，就要回来这一笔，我再转你20%，我那2个叔叔肯定不答应啊。这样行不行？咱俩商量一个比例，稍微让我一点，我一次性支付给你，然后我后面的债权清欠也全都委托给你。如果钱要回来，比例还能提高，怎么样？让你多少？我觉得啊，要不就1半吧，我一次性转给你42万。不行，至少得60万。50万。55万，少于55万，我现在就走。哎，那就55万。这什么呀？你不是还有几件要委托给我吗？这是合同，看看吧。你挺狠的呀！我让你坑怕了。只要你能帮我当上董事长，你什么条件我都答应。帮不帮的，不是还得看郝总给我的合同有没有诚意吗？你要是对许卓心慈手软，我可对你不客气。你看，这还是给磕了，还5星好评呢。哎呀，我把这椅子搬过来。我回来了，哟，回来了。哎，正好，帮我一起把这椅子搬过去。哎，这谈怎么样啊？在这儿呢。一共签了4份合同，每一份至少价值80万。这郝总挺有意思的哈，这前脚还跟你耍流氓呢，后脚就变成任你宰割的小绵羊了。他还想坑我呢，也不看我是谁，他给我挖坑，我也给他挖坑，见招拆招。这4份合同谈的可不容易啊，不过至少我们好歹不吃亏了。条件不错，没有他可以钻的空子了吗？他倒是想，都被我识破了。可以啊，瞎说。你现在也是咱们所盈利最高的律师了啊！这个说我的，比你胳膊肘往外拐的罗姐强多了。姐，我能提个要求吗？那必须能提啊！我不光能提要求，你还得坐着来提。来，这不合适吧？那必须合适，盈利最高啊！说吧。我想当合伙人。这4份合同加在一起至少320万，这是我的见面礼。天硕啊，你这是突发奇想啊，还是蓄谋已久啊？这是水到渠成。姐，我前几天从内蒙古回来，我一心想着你们要为我庆功，高兴的我晚上都睡不着。结果回到律所，你们都不在，你还说佣金不到账不算数，我还真有点难过，就在想，为什么我的努力你们总是看不见呢？那你就是因为这个从我家搬出去？不是，我搬出去是因为我独立了，我出了事儿以后，你们收留我，所以我就把你们的认可当准则，你们夸我我就高兴，你们不帮我庆功我就难过，我太依赖你们了，有你们为我兜底，我2手空空就能生活，我这些努力都是为了得到你们的认可，就好像一个邀功的小孩，但现在，我也想自己抓住点什么，钱或者工作，我也想为我自己。
所以你才拼了命的去要债啊？为了你们，更是为了我。秋姐，罗姐，你们考虑一下吧。哎，你把那帮我拿过来一下。是。拿过来。说好了要给你开庆功会，绝不食言。看看，名片都给你印好了，满意不？其实，在你回京北之前，我和秋华就已经商量好了，想让你加入当合伙人。这股份我们俩各让10%，你在律所的股份20%，行吗？愿不愿意加入我们？嫌少啊？什么时候你变成小钱串子了？要不我跟你罗姐，再给你让10%。我跟你说啊，他已经这么对你，他让外人让10%，他念叨我1天了。罗姐，不用，救我，救我！秋姐，你抱着，你抱着。秋姐，哎，罗姐，哎呦呦！谢谢你们，你们对我太好了。何来的谢呀？这都是你自己的努力才是。这，徐老师，罗律师来了。我是。徐老师，来了。哎，徐老师，抱歉啊，我之前有点忙，让您久等了。你上次啊，怎么连招呼都不打就走了呢？我们所就遇到点急事儿，我看您也忙着呢，又不好意思打扰您，就没跟您打招呼就提前撤了。不好意思啊，徐老师。我找你来，是想和你谈我们2家的合同。签了合同，我们得赶紧开展工作了。我听说良人所那边已经开始了。对，我也是想就这合同的事儿再跟您商量一下。我们2个人单独谈也好，不会像秋华律师那样剑拔弩张的。嗨，徐老师说到这事儿哈，我必须跟您澄清一下，这个秋华那天也跟我说了这事儿了。秋华这个人呀，他就是嘴特别直，但是他人心特好。当然了，我也是批评他了，他也马上的就意识到了他自己的问题。你要老这么大义凛然的让利，咱们所非得提前破产不可。你越是让步，你在他眼里越是一文不值。所以我今天来之前啊，他就再三的嘱咐我说：“哎呀，你一定要给我带去向徐老师的道歉。哎呀，太不好意思了。你多替咱们所想想，放下那些没有用的理想主义，你就告诉他，咱们手里有万和隐匿资产的更多证据。”哎，您猜我怎么怼的他？你怎么怼他的？我跟他说：“哎，秋华，你就不能这么说啊！那人徐老师什么人呢？人什么境界，什么格局，能跟咱们一样吗？那徐老师能跟咱们这种2年级的小律师一般见识吗？是不是？对不对？徐老师，您说是不是？对不对？”你就别给我戴高帽了，设个套子让我往里钻啊！哎呦，这句句都是真心话。其实我只是不喜欢秋华律师谈判的口吻。算了，再说下去，就真显得我小肚鸡肠了。还是说回合同吧。这2天考虑怎么样？这2天确实是我们也很认真的考虑了一下，那我们最后得出的这个结果呢，就是我们还是要坚持分取代理费的50%，并且是在提成以前分配的。不行，我们所的人比你们所的人多了，以后工作也会是这样，这是事实。
50%，我不接受。徐老师，您说的这个是事实不假，不过，这个信息当时也确实是我们先发现的，如果不是我们及时的分享给了您，您也没有可能和鼎鑫集团达成这次合作，也成为不了代理人了，是吧？我说的这也是事实。这不是完全事实。那完全是事实。完全事实就是，不管这信息最早是谁发现的，现在这个案子在卓越所，是我们和鼎鑫签订的代理协议。这么说吧，如果我们不和你签订这个协议，我们想自己做，那是没问题的。徐老师，我觉得其实您这也不是完全事实，您只是知道万总和这个姓彭的医生，他们之间有利益输送。利用彭医生隐匿了万和的优良资产，可是您并没有掌握证据。我们不需要掌握证据，只需要把信息传达给管理人，他们自己会去查。可是就算他们查完了，得出的结论也只是去向不明啊，因为这片地呢已经转卖给海外的一家公司了，而那家公司和万和之间的联系，这么说吧，也只有我们知道了。你们知道的，我随便找个海外的背调公司就能查出来，也就是花点时间。你觉得我们有什么查不出来的吗？徐老师，其实当时呢，这个证据我们也可以分享给别人的，但我们为什么没这么做呢？也是对您有极大的信任和尊敬的，并且我们也非常希望能够促进这份合作。这样吧，徐老师，您看，您觉得分给我们多少合适？整个管理人费用的30%，我只能让到这儿，希望你们能够理解。如果你们不接受，很抱歉。徐老师，其实我也知道，当年您在最难的时候遇见了梅先生，也是梅先生给了您再次翻身的机会。想必当年的你应该和现在的我是一样的。我的确是非常希望促成这次的合作，跟着您一起学习，一起来完成这个案子。不过呢，您也知道，我不能替我的合伙人去做任何决定。这样吧，我呢，回去再跟他们商量一下，然后才能再给您最后的回复。今天也非常感谢您，我就不打扰您了，徐老师，再见。陆律师，我当然知道一个律所初创有多不容易，我也看到了你们的潜力，我很珍惜这次合作机会。这样吧，40%，如果你愿意的话，我就和合伙人去争取。这是我能让的最后一步了，也希望你回去和你的伙伴们好好的考虑，期待你的答复。我之前跟他聊的是50%，我的底线是40%，1分都不能再少了啊！徐老师，我们一定会全力以赴的。这是我手上那个合同纠纷案的材料，这段时间应该是没什么事儿的。但如果当事人来的话，秋姐你帮我代答复一下呗。没问题。哎，
你又要一个人去啊？太危险了。他们集团派了2个人算我的保镖。那保镖在另外一份合同里面有体现吗？你放心吧。郝磊想给我挖坑呢，约定办理甲方委托代理事项所发生的工作费用算在代理费之中，甲方不另行承担。我加了一行但是，但是甲方派出的辅助人员所发生的费用除外。行啊，夏叔，长进了啊。那你什么时候出发？我一会儿就走了。哦。罗姐怎么还不回来啊？秋姐，你觉得她这事儿能谈下来吗？他不缴械就好。她肯定能谈下来。为什么呀？秋姐，你不觉得罗姐很有女性魅力吗？就说那陈律师，他谈过多少女朋友啊？那最后还是被罗姐吃得死死的。哎呦，累死我了，心累。回来了，怎么样？怎么样？签了，看看。签了啊？谈妥了吗？就签？你不是说40%就可以签吗？你看我说什么来着？魅力。罗姐，哎，我出差了，这段时间你可能见不着我了。你还是一个人去啊？夏叔，你混到哪儿了你？你放心吧，走了啊。哎，夏叔一个人去没问题吧？没问题，这次去的地方不偏，而且还有甲方的2个保镖。哎，你发现了吗？夏叔是真的长大了哈，越来越有魅力了。我觉得那个郝总喜欢上他了。魅力。我回来啦。秋花回来了。爸，您怎么来了？全全没跟我说您要来啊。我来京北开会，顺便呢来看看你们。啊，那全全呢？啊，他出去买东西了。我跟他说呀，咱们一家3口啊出去吃。可全全说还是买点东西回来，他喜欢在家里吃。是，我们很少在外面吃饭啊。那您先坐一会儿，我去厨房忙活忙活。啊，不用，我跟全全说了，让他打包回来。你坐。哦，好，您也坐。哎，你们结婚之后啊，再没回过家。你们俩的生活还好吧？挺好的。啊，你弟弟工作安排了，他没有学历，安排不了什么好的工作，就当个保安，你能理解吧？理解，这样最好了。也不用让您太为难。爸，我们家的事情不用过分照顾，我们现在的生活已经比原来好太多了。还有啊，前2天牧原投资的小吴给我打电话，说你去找过他，但又拒绝了他，为什么呀？那个吴总给我开出的条件你应该知道，爸爸，他就是想通过我让您给他批那块地，但我不能因为我的事情给您惹麻烦。秋华，你真的很懂事儿，全全很有眼光啊。其实，我一直想找机会和你单独聊一聊。哦。爸，您说。你喜欢我们家全全吗？您为什么突然问这个呀？我们现在不是结婚，这日子过得也挺好的。全全喜欢你，追着你来到京北的时候，我就想问你，你喜欢我们家全全吗？喜欢。喜欢他什么？全全老实、可靠，跟他在一起我很踏实。你是因为你的家里才嫁给全全的吧？也是也不是。那怎么讲？爸，我们家的情况，你应该也了解。我走到今天不容易，所以我其实特别缺乏安全感。我对人也很难信任。
但是只有全全，他能给我安全感，他让我信任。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东西是值得追求的，但是只有安全感和信任，对我来说，比任何东西都要宝贵。全全给了我。我明白了。九华，谢谢你啊。爸，您这是说的哪儿的话？好了，接下来啊，就是我要跟你商量的事情了。你也知道，全全呢不喜欢京北，想回到县里去。我觉得，凭他的能力啊，在京北也混不出名堂。那么，你愿意跟他回去吗？不愿意。那因为什么？当然是为了我自己的发展，也是为了您和全全。爸，我说句实话，您别不爱听。全全，他确实不是一个有太强能力的人。